问熊猫多大开始停止喂奶？这个在野外的话，我们的大熊猫宝宝应该是妈妈在2岁以内，就是2岁差不多的时候，因为它正好进入第二个发情期的时候，它会把宝宝断奶，然后不让它吃奶了。我们也是按照野外的这种大熊猫的这种习性，我们在1岁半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把宝宝断妈妈的奶，但是我们的配奶还不会断，还要让它适应一段时间。在这个过程当中的话，熊猫宝宝也逐渐的会去学会吃竹子、吃竹笋。然后在熊猫宝宝1岁10个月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把它的配奶也断掉，给它上成年大熊猫那些吃的那个窝头这一种，这样子的话，让它能够很顺利的过渡到它的那个就是那个吃竹子、吃竹笋的这种阶段。